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很高兴来跟各位谈一谈一个新的伦理议题。那我是卢荣全，是国立中正大学行销所副教授。那么我们今天讲的主题啊，叫做温室效应的形式。伦理呢，从省电生活做起。我想过去这几年大家谈的这个伦理议题应该是蛮广泛的啊。那有些可能比较严肃，所以我们今天呢，希望说从一个比较生活的一个跟各位生活周遭有关的一个议题来谈所以我们说那个从省电开始做起。那今天大概的一个内容啊，大概是这样，就是我们会谈到什么是温室效应，然后造成温室效应的温室气体啊，大概是有哪些，然后这个温室效应如果这个太扩张的太快的话呢，那会有什么样的一个不良的影响？最后我们会看到就是减缓温室效应啊，怎么来做？不过我们今天只讲这个省电啊，为什么省电呢？是可以减少温室效应，或者说为什么省电呢是降低温室效应最直接最有效的一个方法。好，所以呢，什么是温室效应呢？温室效应啊，其实它是在我们知道我们地球啊，它是宇宙中的一颗星球，那我想大家都知道，只是说它的温度呢不是很冷啊，那但也不是很热啊，因为过热呢或过冷都不是这个人类或者是生物的一个生存。那其他星球上之所以没有生物呢，我想也是因为太冷啊或者是太热的原因。那地球为什么会刚刚好呢？刚刚好适合很多生物的一个生长，包括人类在内。这个原因是因为大家都知道地球呢它是有被大气所包覆啊，那它在这个大气里面呢，它包括很多的一个气体，那其中有一种叫温室气体。那当然这个是一种集合的一个名词啊。那因为有这种气体呢，把地球包得好好的啊，那所以太阳的这个光啊，照到地球的时候呢，它有些会被吸收。那就是因为这些气体吸收这些热量呢，所以地球才会保持在一定的一个温度，而不是我们这边写的这零下15度啊，这个零下18度啊，如果是零下18度，那是没办法住人的所以以这个就说以我目前来讲，我们知道这个地球呢是受到大气的一个包覆着啊。那我们大家都知道臭氧层，然后我们知道说臭氧层因为人类过度的这个使用汽车或者说一些燃料，所以臭氧层有一些漏洞啊。所以有人说臭氧层产生了漏洞，所以这个温度越来越高。这个或许是，不过我想今天要谈臭氧层这个温室效应，其实大部分来讲，可能不是这个洞所引起的啊，是因为这个气体其实这也是部分的一种自然的一个现象。也就是说，温室效应其实是一种自然的一个现象啊。那只是说这种自然的现象，因为我们讲就为了追求这个工业或者是经济的一个发展而过度使用一些燃料，或者不当使用一些燃料所以加剧了这种自然的一个现象。那因为这种现象是有别于，或者说它的一个严重的程度是可能过去几百年或者是甚至是1000年它才会发生的一个情况，它在短短的可能100年或是50年间就产生了。也就是说，它这种速度实在是大得太惊人，所以今天才有这个我们觉得有这个必要把它拿过来这边谈。那事实上，美国前总统副总统高尔呢，他在全球各地演讲，也就是在讲类似的这种议题他还是惊觉到这一种这个议题已经不是就说它已经是企业所不能忽视的一个议题，包括所有的人民也是一样所以这个我们今年大家可能知道，今年2月16号通过的这个进入预定书正式生效了那这也是代表了另外一层的一个意义。那谈到这个温室效应呢，其实它是这样子的。我们看下面这张图，太阳呢，因为我们知道地球跟太阳都是宇宙中的星球，那太阳的光照射到地球呢，它照理讲它会反射回去。可是因为地球受到这个大气层的一个包裹所以这个太阳光照进来之后呢，有部分的这个热或者说这些光线，我们讲说这个辐射线、红外线的辐射线或者紫外线，被这个气体所吸附了已经被它们吸收。那有一部分大概是1/3的这个
能量啊，它是反射到宇宙当中啊。那剩下2/3呢，大概是由这个空气啦，或者是我们讲这个地球的一些事物包括海水呢，给吸收掉了。那以这张图来讲呢，这个这边是太阳啊，它下来之后呢，它有些是反射回去啊。那反射回去呢，这个我们刚刚讲的1/3是反射回去。然后右边这个地方呢，就是说它吸收之后，它其实它会再度的一个释放，比如说空气中的云它也会吸收这个太阳所照过来的一个热量。我们讲说红外线的这个辐射线或者说紫外线，它也会吸收。那过了一阵日子，它会再释放出来所以就说它会吸收再释放那释放的东西当然有一部分会再回到宇宙当中，不过大部分还是会在地球。那这个就我们讲自然的一个部分所以本来它就会温度本来就越来越高只是说正常的情况来讲呢，如果没有额外的一个或者说没有那种人为的这个因素的话呢理论上来讲应该是1000年温度才会上升1度了但是因为人为的关系，所以这个增加是非常的快那从这样这张投影片我们可以了解，就是说其实2/3的这个太阳的这个热能都存在这个地球的一个周遭。那这个如果本来我们刚刚讲，如果说没有人为的一个因素，它1000年才会增加1度嘛，1000年这个很远很远的，很久很久的那几乎我们感受不太出来但是从我们的资料显示呢，这个过去100年大概就增加了1度。我们讲气温平均温度大概增加1度。各位或许会觉得说是实际的温度可能不止1度了那个比如说我们气象报告天天在看，不过事实上这是我们讲平均的温度。那平均温度增加，有人或许觉得才1度嘛，那个可能没有多大的一个关系。不是这个1度来讲你温度你的冷气27度跟28度，或许你会觉得没啥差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差别反正都蛮舒服的。那33跟35反正都是很热反正外面都不要去，所以你会觉得其实没有太大差别。不过这个其实这1度是非常非常严重的那个在我们看呢，各位就会了解说，这1度呢真的是非常非常严重。而且你不要忘了，我们刚刚讲是如果是正常情况下1000年它才会增加1度所以这个是非常非常的细微微到可能就说我们在一个人的一个终其一生他感觉不太出来但是这个现在讲100年就增加1度从过去这100年就增加1度。那如果按照这种速度来讲，我们不晓得21世纪温度会升几度我们讲说，如果这个人类还是继续用他过去的方式来生活，那这种速度可能会加剧可能未来的100年不晓得是什么样子那这个现在100年人类已经有了嘛，对，所以可能一个人就可以惊觉这个整个我们讲过去1000年的这种变化所以我们知道说，所谓的温室效应就是大气呢，空气中的这个气体吸收来自于太阳的这个热量然后大部分都储存在这个地球的表面，所以地球会大概在平均温度大概是就说刚刚讲的是大概4、5度，或者是说20几度这个适合人类的生活。那现在呢，这种气体这个我们刚刚讲的是温室气体它是一种自然现象，但是因为现在是人为所以让这个温室气体增加太多。那温室气体这边其实它还不到大气里面就说如果以那个重量来看，它不到大